收音机冷暖，俗世间百态。大家好，欢迎收听翠花的秘密。今天我要给大家分享一个故事。我和老公是在一个饭局上认识的，当时我俩都在北京工作，人在异乡，朋友圈都比较小，得知他也是来自湖南，就感觉特别的熟悉，真是应了那句老乡见老乡，两眼泪汪汪啊。就这样，两颗寂寞的心越靠越近。后来考虑到北京的房价太高，我们决定回湖南发展。我们两家都属于家境一般的家庭，所以当年结婚的婚房装修都是靠我和老公多年的积蓄搞定的。我记得当时房子装修完了，我生病住院，真的连5000块钱都拿不出来，还是厚着脸皮问一个朋友借的。好在朋友二话没说就给我送钱来，雪中送炭的情谊一直铭记在心，真的很感激他。好在苦日子总算过去了，我的事业越来越好，在设计院当设计师，工作虽然忙碌，但待遇不错。老公的事业也上了轨道，每个月的业绩都很稳定。我们买了2辆车，生了一个儿子，日子和和美美的。本来以为日子会一直幸福的过下去，结果有一天我无意中看到老公的微信和他姐姐的对话，差点气到吐血。他姐姐在微信里和我老公说，我太偏向娘家了，对婆家和娘家公平要一样好，不能有失偏颇。结婚4年，这些年里我们家大大小小的风雨，无论是直接或借间，都是由大姑接引而起的。他们对我的最大不满都是源于我把我妈接过来和我们一起住，而没有跟公婆一起住。我爸爸2年前因为一场大病而去世，我哥哥呢，虽然结婚生子了，但是一直漂泊在外，至今还是租房子。在这个世界上，我没有爸爸了，只剩下一个妈妈。实在不放心让他跟着我哥漂泊，所以就接过来一起住，也帮我们照顾孩子，伺候一家大小的生活。说实话，我妈跟我们一起住，并不如他们想象那样尽享清福了，毕竟带小孩那是一件苦差事啊。对于这一点，我老公也是理解的，他也同意把我妈接过来一起住。公婆现在身体还比较健朗，在乡下种点菜打打牌，日子过得闲适安逸。我们有时间就回去看他们，或者接他们过来小住一段时间。除了没有跟公婆住在一起，我自问在对待公婆方面对得住天地良心。过年过节没有少给他们买礼物，节假日也会带他们一起去旅游。因为我爸爸是得重病去世的，我还给家里每一个老人买了一个孝心保险。没想到我做的这些在大姑姐眼里还是不够。我知道他们一直对于我妈跟我们住在一起耿耿于怀，认为我妈占了公婆的位置，该和我们一起住的是公婆才对，以至于远嫁的大姑姐每次回湖南来都不回公婆乡下的家，直接到我们家里来住，以至于不常在我家住的公婆刻意留一些衣服在衣柜里，让我妈只好用一个袋子来装自己的衣服。我妈还乐呵呵地说没事儿。自从我知道他们对我的不满之后，我也做过很多努力，我甚至找大姑姐公婆沟通，当他们的面承诺我们做不出不管老人的事情，不会让公婆做留守老人，等房子装修好了就接他们一起住。对，没错，为了平息他们对我的怨气，我在地铁口旁边买了一套60平的小公寓，等装修好了就接公婆去住。结果公婆一听只有60平就嫌弃说太小了，公婆说小也就算了，大姑姐也在一边说太小了，她有什么资格说小，作为女儿她既没有赡养父母也没有善待公婆。我那套小公寓虽然只有60平，但也是在地铁口啊，拿去卖也能卖60几万，还嫌小。当着公婆和大姑姐的面，我也是忍不住了，直接就说道，婆婆，我怎么对你，你如果就因为他几句话就这样，那你也别怪我不孝顺你了，还有你大姑姐。我不知道你是真的这么闲，你都嫁出去了，不管自己的父母我就不说了，现在还在这里当搅屎棍，今天我就明确的告诉你，这个家是我说了算的，你再这样我就不客气了，大不了离婚就好了，省得我在这里受气。当时大姑姐脸被气得满脸通红，准备说什么，婆婆直接制止了她，对我说道，儿媳啊，你对我们好我们知道，这离婚可不是闹着玩的，他嘴碎你别和他一般计较，看在我俩的面子上你消消气。婆婆这么说我也是平静了下来，
后来大姑姐也不敢多嘴家里的事情，婆婆也和我妈的关系好了起来。有时候就是要发一下火，要不真的当我没有脾气呀。好了，今天的故事就到这里了。如果你有喜欢的故事，记得在视频下方留言，我们会尽力满足你的需求。期待下次与你的分享。